当我误入精神病院。第3集，咱们院呢马上要来一个大领导，一会儿我一咳嗽，大家就鼓掌。晚上请大家吃肉包子，好不好？好。一会儿啊，一定领导到了。好，跟我走。领导，您小心啊。好。到了，领导，这就是我们病人的休息区。贵院果然是人才济济呀！鼓掌！你咋不鼓掌呢？啊！你还想不想吃包子？哎呦我操！救救我！你们到底要干什么？这可是来咱们院考察的领导，是来帮助你们的。你们为什么一定？你就不哭？哎我操！住手！你们知不知道在干什么？你是不是又忘吃药？